昨天啊，这个朋友啊，小陶说在深蓝小城啊，也就是宜宁大道啊，这个滨海医院这对面的一个什么地方啊，他有一个叫做农家小院啊，开业了，让我过去品尝品尝。咱们就过来看看吧啊，那边又有一个叫大陶家饭店，是这儿吗？拐过去看看吧。应该在这儿吧啊，一个高坡处啊。咱车停哪儿呢？这里就是深蓝小城啊，它的这个南面啊，这边还真没发现有这么大一个院啊。这个叫农家乐啊，农家乐海运民宿啊，这边人家送的这种什么？哎，小陶你好。哈哈哈，过来大哥，过来了。怎么今天要开业啊？是，就是我们这个泛海山庄啊。你好，王总。这个是谁经营的呀？王总现在经营。王总您经营的。我们这个泛海山庄嘛，泛海山庄这个营业今天啊，这个我们打造这个就是说连这个民宿住宿啊，包括我们餐饮。文旅板块，你会说，我看这个院儿还不小了，这个院儿，你要是搞民宿的话，它有多少个住房啊？因为我们是怎么着，这边有十来间房子，然后我们总个的一个，还有在这个每个小区啊，都有一共都100多套房子，140多。还有这小区里还有房子？哎，对，你们进国际长城花苑、后海花园。包括整个银滩啊，大概有140多。去年就在搞了吗？去年搞了以后，怎么是没具体的还实施？今年怎么大力的怎么是？推进啊！那期待今年要是那个什么，跟去年一样啊，有那么一个好的火爆的那么一个夏天，有那么个行情就好了。对，你们今天是开业啊？今天开业。这个院还真是可以，我还真没发现，在这台子上有这么大个院啊。这么好，好像是不是看那个有好多的太阳能屋子里都有这种热水？哎，都有，24小时有热水。热水，还有饭馆，就是这个就餐厅是吧？就相当于农家乐的餐厅。农家乐的我们一个特色就是我们现杀，就是来了以后到那个专门养殖的一个新鲜大白公鸡啊，现抓现杀啊，这样以及多种吃法。一鸡多种吃法啊，对，那真是农家啊，农家就是吃鸡跑山鸡嘛，农家接地气嘛。对，接地气啊。我听你口音好像不是咱乳山当地的。潍坊的。潍坊的啊。潍坊的。是这边来发展来了。我过来一看，都说和朋友一块都在旅游啊。旅游的时候看到这个地方的，包括气候也好啊，比较适合养生呗。然后就说碰着大姐看好这个地方。我们就一起合作了嘛。这样的，就是在投资了。哎，对，那也挺好。这地方其实外地，我接触过好多外地在这里，就是说创业也好，或者是发展的也好，好多这样的人，而且有好多都搞得挺好的了，搞得风生水起的了。对，你像陶总很厉害，哎呦，搞房产搞的确实也是好几个分店呢。我上采访过他，专门采访过他。对。对，我们这里人美山美，你对这边还是有信心的是吧？有信心。咱这个银滩那算是一个旅游度假我觉得银滩最美就是这边的空气，还是美丽的大海。对，美丽大海。这里离海也其实也不算远。对啊。对，我看2公里多吧。不到2公里。不到2公里是吧？对。这个真是这样的，这个地方我真是，他要不说的话，我真还是没来过这个地方。是吗？就今天是不是今天要？有很多客人要来是吧？我上里面看看啊，这个环境啊，这边给小吧台还卖点什么饮料啊？这都是新鲜的菜，菜品啊，这样子的，还有厨房，餐厅，这是餐厅啊，这里面还有套间，也就是说来好多朋友来这里也可以包着吃饭是吧？哎，价格要是你们定价位定的什么标准？价位比较亲民，我们的价位是非常这个。就是你比如说通常的话，比如说朋友聚会，十来个人的话，
一般多少钱？一般能够又实惠又体面的能够。我们这方主要有个特色鸡嘛，然后一只鸡以后，然后配上四个小菜，这比较亲民了，一般五六个人吃就蛮够了。那多少钱呢？这个是小菜，一般就在200左右吧。二百左右是吧？是吧？五六个人200来左右，那还挺。这个接待旅游团嘛，有需要吃那些大锅菜的，特色的，然后是这样，我们那是按标准来。标准是怎么个标准？是多少钱呢？从45到150都是从45就能吃。对。45一般是一个人还是两个人？45的话就是一般团队性质的这样。一个人的话，你就一般过来，你点两个菜，非常便宜啊。5-60块钱就够了。一个人5-60块钱也行啊。是。我瞅瞅，这是厨房是吧？厨房在这边。啊，在这边进啊。这是零点厅。这是一个也是这里面的几个小间是吧？和谐厅、如意厅，那以前这就开过呀，好几年。就是接待这个看房团。我说的，好几个小间呢啊，1、2、3、4。五个小间，一共到了十个，在那边还有那边还有十个包间，啊，那可以接待很多人呢。这是厚德载物，对，天行健，现在在准备餐点呢啊，厨房啊，大姐你好，辛苦了，这就是皮冻，师傅们辛苦，师傅们辛苦了啊，这个厨房家伙是挺满的啊，还这有什么？新鲜的，这是，这也好多小桌子，那边是干嘛的呀？那边是办公室。办公室。随便，南边随便可以挑。我瞅瞅看看啊，咱们来了就得参观啊。这边。包大饺，包大饺子呢？这大饺子大呀，这大饺子相当大啊。这是慢一点的地方啊，你们好。这边还有什么小院？这个小院。就你养跑山鸡的地方。野生鸡的这里在这养，真是有跑山鸡，烧烤，这有烧烤，这边还弄个亭子，享受田园生活，田园生活啊，这个田园生活不错，就是和他们合作搞的，油菜花，到婺源了，或者到咱们门源了，青海的啊，这么多跑山鸡啊，都是大公鸡啊，看这圈的地方还不来小的。喂，开张了，鞭炮都响起来了。这鞭炮是从院外啊响到院内啊，都是彩色的啊，这个。看这个特色菜啊，陆续都上来了。咱这一桌坐的都是年轻面孔，我已经吃开了。这鸡汤，没事。这花样还不老少的啊。你一样样都上来了，大姐亲自盛啊。咱俩不用管，咱俩不用管。那个鸡，特色是羊排和鸡是吧？嗯。我喝鸡汤，你要。这是海鲈鱼吗？海鲈鱼上来了啊！真正的海鲈鱼，真正的海鲈鱼。大油饼。那个鸡的，就是。要发财了。